枕边人打呼如雷，让60多岁的退休妻子因为常年睡不好，导致焦虑跟白天嗜睡等等症状。丈夫带她求诊之后，才知道是自己罹患了中度睡眠呼吸中止症。在医师指导之下，使用吸带型阳压呼吸器治疗之后，两人睡眠品质都获得改善。可能造成心脏血管疾病的问题，包括呢像肥胖症，然后包括呢胃食。肠胃道的疾病、精神疾病、焦虑症、忧郁症、恐慌症、广泛性焦虑症，然后包括中风，是多方面的影响。专家提醒，睡眠呼吸中止症可不是胖子的专利，包括40岁以上、有鼻息肉、下巴后缩、扁桃腺肥大者都是高危险群。气道呼吸障碍，有的人呢是生理结构上面的一个状况造成他悬瓮垂下降啦，或是呢这种舌头的肌肉呢比较后退萎缩。那有的人呢是本身呢可能是鼻中隔弯曲等等的问题，不一定打鼾就等于睡眠呼吸中止，因为呢还是要经过科学的仪器去检测。过去睡眠检查都需要到睡眠中心检查室，受试者常常因为过度紧张或睡不着，影响检查结果。目前可吸式的睡眠扫描仪，患者可以带回家，在熟悉的环境当中自我检测，大幅提升准确性，以让治疗更精准有效。记者顾灿勇台北采访报道。